艾蒿，学名 Artemisia annua， 俗称甜艾草、甜安妮、甜艾蒿，一年生艾草、一年生艾草，汉语蒿。它是一种常见的艾草，原产于亚洲温带，但在许多国家的分散地区已规划，包括青蒿提取物，称为青蒿素或青蒿素，是一种用于治疗疟疾的药物。艾蒿俗名黄花蒿，又称甜艾草、甜安妮、甜艾草，一年生艾草。一年生艾蒿，汉语蒿，它是一种常见的艾草，原产于亚洲温带，但在许多国家的分散地区已规划，包括青蒿提取物，称为青蒿素或青蒿素，是一种用于治疗疟疾的药物。艾蒿原产于亚洲温带地区，但在许多国家的分散地区规划，包括中国、日本、韩国和美国，它是常见的艾草，学名 Artemisia annua。青蒿萃取物称为青蒿素或青蒿糊酯，是一种用于治疗疟疾的药物。艾蒿是一种药草，几个世纪以来一直被用来治疗各种疾病，包括消化问题、月经来潮和失眠。它也被用作治疗疟疾的天然药物，因为一种称为青蒿素或青蒿素的青蒿提取物是一种用于治疗疟疾的药物。2015年，诺贝尔生理学或医学奖授予中国科学家屠呦呦。表扬他发现青蒿素及其抗疟功效。